所以呢，如果我们真的是相信了这位神啊，真的是了解这位主的话呢，那或者是愿意降服在这位神的面前的话，那我们的财宝的观念也一定会要随之改变。那耶稣他所教导的那个时啊，那些观众，或者说耶稣所在的那个时代当中，其实跟现在的时代是没什么两样啊。那时候的听众与现在的这些啊，不管是基督徒还是非基督徒是一样的。我们是活在一个物质主义之下，我们的目标，我们人生的意义啊，都是放在追逐钱财、追求物质利益方面啊。所以不光是那个时代，现在这个时代也同样，我们看人啊，我们了解一个人、评价一个人，往往是按照他所拥有的财富的多少来评价这个人，来看这个人啊。所以那时候耶稣所面对的景况、面对的观众与现在其实没有什么两样啊，人心都是一样。当我们活在这个地上的时候，我们就开始了追逐钱财、追逐物质利益的这样的人生的一个旅程。那所以在马丁路德进行这个宗教改革的时候，他提到了一句话是值得你我去思想的。那他说，对于一个真正的基督徒来说，有三种改变是必要的：心灵的改变、思想的改变和钱包的改变。哎，提到了钱包的改变，其实就是说，当我们成为神的儿女啊，要做一个真正的基督徒，或者我们现在的主题说要做一个主的门徒的话，一个成熟的门徒的话，我们的心灵是需要，我们的心是要改变的啊。这就是耶稣呼召门徒说来跟从我啊，就说你要做一个人生方向的调整啊，以前是往这个方向走，现在耶稣呼召说要往这个方向走，这是心的改变。那思想的改变就是你的价值观啊，你的世界观啊，人生观都随之要改变啊。因为我们是华人，我们从小是受中华文化的传统的影响，所以我们很多东西已经是深受这个华人文化、中华文化的影响啊。所以现在呢，我们信了神，我们的这些思想观念、我们的价值观、人生观啊，都要随之要改变，这叫心的改变。那还有就是钱包的改变，也就是说，过去我们是追逐财力的，追逐物质利益的，那现在呢，你要进行改变。哎，那英文是说 purse 啊，就钱包的改变。那有时候我们翻译说啊，是钱的改变，钱财的改变。那意思是一样的，也就是说，我们成为基督徒以后，你如何来使用你的钱财，如何来看待你的财宝？那这是耶稣2000年前对那些跟从他的犹太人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教导。那也就是我们刚才所提到的说啊，我们成为一个基督徒之后啊，或者说这个你当你决定跟从耶稣之后啊，随之而改变的其中一个很重要的内容，就是你对财宝的观念，或者说你对财宝的使用，怎么来看待财宝，怎么来使用你的钱财。那这是今天我们这几节经文、六节经文所提到的。 OK， 那我们来进入到经文来看。那首先我们要在进入到经文之前，我们首先要想到哈，因为在这个经文当中19-20节这里提到一个积攒啊，两次提到积攒财宝。19节说不要为自己积攒财宝在地上，这是上半节。20节的上半节也是说只要积攒财宝在天上。 OK， 当我们这里提到了积攒啊，积攒的意思就是收取然后存放啊，累积的意思。 OK， 那耶稣在这里谈财宝的时候，并不是否定我们啊在地上工作赚取钱财，去喂养我们的肚腹，或者说呢为我们的养老去做规划，他不是来否定这个啊。
在其他的经文当中反而告诉我们要做一个聪明的管家，要善于管理我们的财物啊。所以在这里他强调的是说我们的那个心啊，我们人生的目的到底在哪里啊。所以当提到说积攒财宝的时候，其实就是在讲说我们这个人生是为什么目的而活，我们的人生的方向是在哪里。他是在谈这个，他并不是否定你去辛苦的赚取钱财啊，去要生活，要养育儿女啊，要付mortgage 啊，要付邮费等等，不是，也不是否定你要积累一些财务啊，一些退休金啊，以后会要养老，没有否认这些。所以当耶稣提到说不要为自己积攒财宝在地上，只要积攒财宝在天上， OK， 那有些人的人生目的他就是要积攒财宝在地上啊。那有的人可能把自己的财宝啊放在家里，自己有保险柜藏起来觉得安全，有的人认为说放在家里不安全，是需要把它放在银行里啊存起来。有些人认为说放在银行里没有利息或者利息很少，那有的人就投在了房地产上或者是股票上等等，总之是用各种的方式来存放或者说积攒你的财宝，那目的是要增加它的价值，累积它的价值。所以当我们想到说积攒存放我们的钱财的时候，我们可能有种种的方式方法来积攒我们的钱财，存放我们的财物。但是耶稣在这里只给我们这些跟从他的人两种存放财宝的地方。那耶稣之外所谈到的这个积攒财宝，我们都是在地上啊，不管是银行还是家里还是房地产还是股票，这都是在地上在积攒财宝。但是耶稣告诉我们这些基督徒，那存放财产的地方只有两个，要么地上要么天上。但是我们啊，不管是2000年前的人还是现在的人，我们想到的只是积攒财宝在地上啊，我们觉得攒得越多越好，投资的越多越有益啊，这是我们的观念。但是耶稣在这里提到了另一个视角，另一个观念，说要积攒财宝在天上。 OK， 那从在天上和在地上是有区别的。 OK， 有区别的。当然我们财宝，我们首先就想到的就是现金也好，股票也好，房地产也好，珠宝也好，钻石也好，都是有形的东西。那一会儿我们就知道说哦，原来财宝还有另一类哈。OK， 我们就先把我们的眼光放在有形的这些财产上，不管是你是现金也好，股票也好，房产也好，地产也好哈，珠宝黄金啊，钻石也好哈。OK， 那耶稣在这里强调说，当你把这些财宝放地上和天上的时候，它是有不同的结局的，有两样的结果。一种就是如果你放在地上，在这里说有虫子咬能锈坏，也有贼来发啊，这个挖窟窿来偷。 OK， 当然你说不可能啊，现在放在银行那么安全哈，都有保险柜的啊等等。但是你要想到说2000年前可没这些个啊高科技的东西哈。 OK， 所以呢，当然这里也是在形象的讲它的不持久性啊，它没有办法，你放在地上没有办法持久啊。你说持久啊，放在银行哈，放在股票上哈，这一放就几十年哈，可以的啊。但是 OK， 耶稣是从一个永恒的角度来讲，从一个天上地上来讲，当我们存放财物在地上的时候，在这里说有虫子咬能锈坏，也有贼挖窟窿来偷啊。其实我家就被偷过，在温哥华的时候我们刚去啊，最值钱的就是电脑，
桌上电脑、手机电脑，那时候你想99年，其实九九年那个手机电脑还是蛮贵的啊，在国内当时是20000多人民币的那种啊，陶西吧的电脑，是当时我家最贵重的财物。但是啊，我师母出去就那么2个小时买菜的功夫，回来全部凡是家里值钱的东西全被偷了啊。 OK， 那时候有贼，现在也有贼哈。我知道我们当中有些家庭也被贼偷过哈。当然在这里有些人说我们家没有被贼偷过，就是进了贼他也没得偷啊，家里没现金没珠宝都放在更安全的地方。但是耶稣在这里不是在讲这个，他是讲我们的财宝如果是放在地上的话，它终了不属于你自己的。 OK， 终了要被别人拿走的。哎，大家还记得那个无知的人啊，无知的财主那个比喻吗？那个人田产丰盛哈，丰富啊，那既然丰收了，可是他的仓库很小，哎，他就说我应该拆了这个小的仓库，盖更大的仓库啊，来储存他的田产。但是那一天神对他讲话了，说无知的人呐，说无知的人呐，我今夜要你的灵魂，那你所拥有的要归谁呢？ OK， 所以呢在这里其实是在讲，你不管怎么存放财物在地上，终了有一天这些东西都会不属于你的啊。它也许会属于你的下一代，也许会被别人拿走，当然也许会你可能奉献给别人啊。总之这些财宝它没有永恒的价值，它随着你离开地上也就过去了，不再属于你了。这是这里虫子咬能嗅坏和有贼来偷的真正的意思，就是说它在地上只有短暂的那么几十年，就不再属于你了。OK， 那另一种存放财宝的地方就是天上。OK， 在天上这里讲到说，天上是没有虫子咬，也不能嗅坏，也没有贼挖空来偷。啊，那这里也是在讲，啊，做一个对比。当我们将财宝存放在天上的时候，它就有永恒的价值。因为真正的基督徒将来是要到天堂与神同在，直到永永远远，那个财宝会随着你一直到永永远远，所以它是一个有永恒有持久性的一个价值，它可以跟从你从地上到天上。 OK， 所以这里其实在讲的一个不一样的一个对比，就是说透过地上积攒财宝和透过天上积攒财宝，那你有两个不同的结局啊。这个结局最主要表现在就是它的持久性，地上的财宝只有短暂的那么几十年甚至更短啊。如果真有贼来偷的话呢，可能时间就眨眼就没了啊。股市也许一下一个金融危机啊，就荡了，你可能就损失所有的哈，你的股票也好，或者是你的地产也好等等。 OK， 总之它的持久性啊，它没有什么持久性，它很短暂。 OK， 所以在这里提到啊，特别是这个雅各书5章这里提到一个只知积攒财宝在地上的一个结局，雅各是耶稣的弟弟啊。那这位雅各呢，他深知道耶稣他在讲什么，所以在这里啊，雅各就讲那些富足人哈，那些有钱人，他们只知积攒财宝在地上哈，在最后那里说只知道积攒钱财在地上哈，他们怎么能有祸呢？在这里讲到说，你们这些富足的人呢，应当哭泣嚎啕，因为将有苦难临到你们身上。啊，这个苦难呢，不仅是地上的天灾人祸哈，瘟疫啊、地震这些苦难，那其实从永恒的角度来讲，
将来要有大审判，啊，有世界的末日，所以要从这个，因为最后一节这里提到是已经提到了末世 ，OK， 那其实从耶稣降到地上就已经进入末世哈，世界的末日已经开始了，直到耶稣第二次再来，那是真正的末世哈，那是大审判的日子，也是大灾难的日子。所以这里提到说，因为将有苦难临到你们身上，你们的财物坏了，衣服也被虫子咬了，你们的金银都长了锈，那锈能证明你们的不是，只又要吃你们的肉如同火烧，你们在这末时只知道末世啊，你们在这末世只知道积攒钱财。那这个跟主耶稣的教导是一脉相承的，意思是一样的。如果我们只知道在地上积攒财宝，我们不积攒财宝在天上的话，就是这样的一个下场，是有审判有苦难啊。那形象的讲就是有虫子咬啊，会锈坏，而且这个锈呢是证明我们的不是啊，那结局就是被火焚烧。 OK， 那在这里二十一节说，因为你的财宝在哪里，你的心也在哪里，非常非常非常的深刻。你的财宝在哪里，你的心也在哪里。 OK， 问问我们的财宝到底是在地上还是在天上，我们的财宝在哪里啊？有些人说，哎呀，这个很难评估哈，其实是很容易评估的。你的财宝到底在哪里，很容易评估，就看你的时间花在哪里，就看你的精力花在了哪里，就看你的钱主要花在哪里，就这三样，你的精力、你的时间、你的钱财花在哪方面，你就知道说，哎，你把钱财、你的财宝到底是放在了地上还是放在了天上，很容易评估，不是不容易。你的时间都用于干什么了？问问我们自己，我们大把大把的时间，我们的时间都一样，嗯，都是24小时一天。我们大部分的时间，我们是在忙什么？你的精力，神给你的那个才智哈，恩赐，你用在什么方面了？你挣的啊，每月挣的那个薪水，你主要用在哪方面？就知道说我们的财宝在哪里，到底是在地上呢还是在天上，很容易评估。 OK， 这个图片是一个有名的宣教士叫李文斯顿，那他被称为非洲之父，有人也称他是非洲宣教之父，他是英国的宣教士，也是一位探险家啊。那讲到宣教一定会提到这个人，那因为他走遍了整个非洲地区啊，那正是因为他走遍了非洲，所以呢啊也被称为一个著名的探险家啊。他在探险方面，在绘图地图方面，那发现啊，而且呢在探险的过程当中发现了很多当地人都没有发现的地方啊。那他呢死了以后呢，身体被运回了英国，埋葬到了他的故乡，但是他的心脏留在了非洲那块地方，在非洲的一个小农村啊，在一个大树的底下，当地人挖了一个洞啊，一个坑，然后又挖了一个洞，把他的心脏啊，把他们所敬佩的、所爱的这位宣教士的心脏，就放在了当地那个小农村啊那棵树底下。他的心啊，尽管他的身体哈，大部分的身体回到了英国他的故乡，但他的心是在非洲。这是代表了这个人他的一生他的主要的精力，他大部分的时间啊，他的财富，他也没什么财富啊，凡是有的财富他都花在了非洲，因为他的心是在非洲啊。所以当地人纪念他，把他的心留在了非洲。那他是一个宣教士，这都是为神的名所做的，当然他所付出的都是在天上。
积攒财宝，这会儿我们再讲。OK， 那问问我们，我们的心在哪里啊？我们的心在哪里？在天上还是在地上？啊，时常来问自己这样问题哈、啊。我们大部分的时间，我们大部分的精力，我们的主要的钱财哈、啊，我们的钱财主要花在什么地方，就知道我们的心是在哪里。OK， 22节、23节这里提到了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比喻哈，或者说是一个例证，来证明你从财宝在天上和从财宝在地上，它有什么区别，有什么益处啊？有什么益处？它的重要性到底在哪里啊？它的区别，你放在地上和放在天上，这个不同到底在哪里？哎，圣经的作者用眼睛来做了一个非常形象的说明，在这里说眼睛就是身上的灯，你的眼睛若嘹亮，全身就光明；你的眼睛若昏花，全身就黑暗。你里头的光啊，标点打错了哈，你里头的光若黑暗了，那黑暗是何等大呢 ？OK， 请问弟兄姐妹们，我们身体外在的器官当中哪一个最重要 ？Number one。哪个最重要？当然有些人说哪个都重要哈，只要你痛的时候哪个地方痛，哪个你就认为说那是最重要的哈。我们常常就说，哎呀，只要健康就好，只要哪个地方痛，哪个地方就是我们身体当中最重要的。没错，的确啊。OK， 在这里呢，耶稣用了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器官来代表我们从财宝在天上有多重要。 OK， 眼睛是我们外在器官当中的其中一个器官，但它却是最重要的一个器官。这是耶稣的话哈，在这里所说的是最重要的。为什么？因为它影响全身。在这里有个对比，眼睛就是身上的灯，你的眼睛若嘹亮，全身应该提到这个眼睛它决定了全身是不是光明。眼睛有多重要，你闭上眼睛一个小时啊，体会一下，或者一天你都闭上眼睛蒙上眼睛，那你就知道眼睛有多重要。我们其实往往有时候呢，我们都是 take advantage 啊，就是认为啊哪个器官都是理所当然的哈。其实呢，是的确，眼睛是在所有的身体当中，我也认为，同样认为啊，是最重要的器官，啊，因为它影响身体的其他的器官，所以在这里耶稣说，眼睛若嘹亮，全身就光明，啊，它影响全身是不是光明？但是你说啊，这身体怎么是叫光明呢？哈，那理解光明就要了解这个嘹亮这个词哈。嘹亮的英文词呢，这原文啊，我打在这里。那英文呢，有些版本把它翻译成 single 哈，就是单身的那个 single 哈，单一啊 single。你的眼睛若 single 啊，这是比如说那个 KGV 的那个 King James Version 英文，它就是翻译，它直接就翻译成，如果你的眼睛是 single 哈 ，OK。如果你读到这个版本，你不要认为他在讲单眼皮，啊，也不要啊认为他是在讲独眼龙哈，不是。OK， 那它的原意的确是 single。OK， 那怎么理解你的眼睛若是单一的，是 single 呢 ？OK， 其实他在讲一个 OK， 如果你看一个东西哈。看你眼前的东西，它成了双影的话，你认为它会发生什么事情？你知道它发生什么事情吗？你看东西成为重影，那就不是 single， 对不对？如果你看这书，哎呦，这个字儿都是两行，本来一行怎么都是两行，都是重叠的。当你看东西不是 single 的时候。啊，重叠的时候有影的话呢，就是说明我们的眼睛不健康，
出问题了，对不对？你的眼睛就已经开始不是正常在运作，不是神创造眼睛的目的了。所以在这里用一个 single 呢，其实它就代表我们生眼睛的那个健康啊，是正常的，是正常的，是健康的啊。当然呢，这个词也被引申，你看最后说你里头的光若黑暗，这就不是指我们这个眼睛了，是指我们里头那个什么眼光啊，我们人的这个眼光啊，这个人的心啊，用眼睛其实是代表我们的心。所以呢，嘹亮啊，这个 single 单一呢，它被引申为啊，除了我们的眼睛是健康的啊，正常的之外，它也引申为圣洁的、完美的、合神心意的。在这里讲到说，如果眼睛若昏花了，那这个昏花呢，它并不是说啊重影了，或者 not single 哈、啊，不是单一的哈、啊。那这个昏花呢，英文的原文的意思叫邪恶。你的眼啊，你的眼睛若邪恶啊，当然这个词也有不健康的意思哈、啊，有病的意思。OK， 但是呢，这个词呢常常被引申为啊不健康啊。有病被引申为就是邪恶的、有罪的意思啊。所以在这里用一个眼睛来代表什么呢？代表什么呢？代表当我们积攒财宝在天上的时候，这是正常的，这是健康的，这是圣洁的，这是完美的，这是合神心意的。当你只知道积攒财宝在地上的时候，那说明眼睛呢不是 single 了，是有病了啊，是邪恶了，是不符合不合神的心意。哎，你看，就用一个眼睛来代表哈，不管它是嘹亮也好，是昏花也好，不管是它单一也好，邪恶也好，是代表啊一个你积财宝在天上和地上，它有多大的不同？这个不同是非常非常的。那 OK， 当其实在主耶稣用眼睛啊，用眼睛这个比喻或者这个例证呢，来代表说我们积财宝在天上是多么有益的一件事情，多么健康的一件事情，多么有价值的一件事情。 OK，那二十四节这里就讲到说，积攒财宝在天上，这是唯一的选项。作为基督徒，不是 one of options， 不是众多选项当中的一项，或者是 one of two， 也不是两者之一的一个选项，而是唯一的选项。 OK， 这里说一个人不能侍奉两个主，不是误这个爱那个，就是重这个轻那个，你们不能又侍奉神又侍奉马门哈、啊，马门就是钱财的意思，财力的意思。 OK， 在这里讲到什么呢？就讲到那个唯一性，就是基督徒你积攒财宝，你只有唯一的选项，不能有两个选项。 OK， 有些弟兄姐妹可能说，牧师啊，耶稣讲的是不是太绝对了？你看我就可以服侍吗？啊，我八小时之内给这个老板打工，八小时之外我给那个老板打工，甚至呢，我一天我可以给三个、四个雇主打工。你看，我可以服侍好几个主人啊，对不对？我可以，我周日我可以服侍神呐、啊，周一到周六我可以服侍我的老板呐、啊，服侍我的钱财啊，都可以啊。我有这个能力来平衡服侍神和服侍马门呢。 OK， 那如果我们这样去理解的话呢，我们就完全误解了耶稣在这里所讲背后的那个场景。当主耶稣讲说一个人不能侍奉两个主的时候，这个主你想到的是什么？你想到的是雇主吗？想到的是你的老板吗？哎，弟兄姐妹，No，
你要想到说在那个时候是有奴隶和奴隶主这样的事情很普遍。请问一个奴隶他能有两个奴隶主吗？有两个主人吗？不可能啊，在哪个时代都一样，只要奴隶制度存在的话，奴隶他只有一个主人，他不可能有两个主人，不可能。他要全世界，这个奴隶他要全世界的去啊，那个整个这个甚至连他的家人啊都要归这一个奴隶主所有啊，全身心的要服侍啊，要为这个奴隶主要工作要卖命。他不可能有两个主，不可能有两个主人。 OK，在这里强调的是说，我们基督徒我们只有一个主人需要服侍。耶稣上十字架用重价买赎你我归他所有，成为他的儿女。其实我们过去是属于黑暗，属于魔鬼的啊，从一出生，从亚当夏娃到现在，所有的人只要一出生都是属于魔鬼，是属于黑暗的。那神拯救我们，用这么大的代价拯救我们，其实就是要给我们换一个主人，要让我们活在耶稣这位主人的权柄之下。所以你说我啊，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说，两个主人你不可能服侍神又服侍魔鬼啊。当然魔鬼他最大的一个啊诱惑欺骗世人的，就是用钱财来诱惑和欺骗。钱财其实是魔鬼所使用的最重要的工具，啊，那基督徒呢？当我们归耶稣之后，耶稣要求我们只服侍这一位主，天上的真神，啊，服侍这位十字架上愿意为你我舍命的这位主，啊，这是唯一的主人，唯一我们需要全身心的来服侍这位主。那如果我们基督徒要篡改耶稣的这个教导的话，说哦，我礼拜天啊，再加最多再加个一天两天，我可以服侍神，其他我仍然可以服侍财力。OK， 如果我们还停留在这样的理解的话，那我们仍然是钱财或者是马门的奴隶，不是神的仆人。因为他要求我们要全身心的啊，全身全人的来服侍这一位主。再次强调，神并没有否定我们挣钱啊，工作挣钱，并不否认说你在工作上啊，你创业啊，你经商很成功，没有否定这个，没有否定这个。OK， 为什么呢？因为这些东西呢，都可以成为我们服侍神的工具，而不是我们生活的目的。OK， 这是有区别的。你为工作而生活和为生活而工作，这是两个本质截然相反的两个概念。啊，再重复一遍，你到底是为工作而生活呢，还是为生活而工作呢？这是两个概念。在这里，耶稣强调说，当我们积攒财宝在天上的时候呢，并没有否定说你在银行里存点钱去做个投资去创个业，没有否定。问题就在于说你做这些东啊，做这些存钱也好，你创业也好，你的目的到底是干什么？你的目的是不是来服侍这位神？所以在这里提到了一个很重要的词，就是服侍神啊，这个服侍啊，侍奉，侍奉神。 OK， 侍奉神。那在这里也就啊，到啊，耶稣的教导到这里，我们就知道说，真正的财宝对于基督徒来说，真正的财宝是什么呢？是谁呢？是这位神。这是财宝，真正的财宝，这是我们生活的方向、生活的目的、生活的意义，其他都是手段，都是方式。那
可能有些弟兄姐妹问，那我怎么来服侍神？就是积攒财宝在天上，而不是积攒财宝在地上呢？这是很重要的一个问题，对吧？我怎么使用我们的时间、精力、我们的钱财来达到说我是积攒财宝是在天上而不是在地上呢？ OK， 就是这个侍奉神。 OK， 你用你的时间你可以服侍神，你用你的才智、你的恩赐服侍神，这都是侍奉神。你同样也可以用你的钱财、你所赚取的薪水来服侍神。很多方式，你在教会参与各样的事工，在宣教当中你有各样的参与，这都是服侍神，毫无疑问啊。儿童主日学、我们的成人主日学等等方方面面，我们的敬拜哈、等等，这都是服侍神，毫无疑问，这都是存在天上的财宝。 OK， 因为我们是为那个最重要的财宝，或者是真正的财宝耶稣哈、那位神付出的，所以那是真正的财宝。OK， 我们抛开这些不说，我们就讲我们前三次所提到的犹太人认为的，也是耶稣认为的善事或者是义行哈、公义的义行。 OK， 这是我们刚刚讲过去的啊。在犹太人当中，或者在耶稣当中啊、在耶稣的心里最重要的哈、善行是什么呢？施舍、祷告、禁食，其他我们都不谈，就谈这三样善行或者是义行啊。只要我们在这三样上我们花时间、花精力、花钱财的话，这都是服侍神，这都是积攒财宝在天上。 OK， 施舍啊，我们多次强调说那个不是给乞丐打发啊，打发乞丐的那种施舍的钱财啊，他是说用你的钱财去帮助有需要的人啊，帮助有需要的人，用你的钱财啊。当啊你知道说有，不管是教会内教会外，有些人真的是需要你用钱财来帮助的话啊，你为着神的缘故你去帮助他们啊，奉献给他们，这就是服侍神，这个就是积攒财宝在天上。因为你用你地上的财宝，你赚的薪水，你是在积攒财宝在天上。你尽管是用于人，但是你奉着神的名啊，你为着耶稣的缘故你做给人的啊，包括你奉献在教会当中的钱财一样啊，这都是积攒财宝在天上，都是属于服侍神。那就不要说你为国家、为国度、为教会、为他人去祷告、去禁食啊。当国家遇到危机、教会遇到困难啊、别人遇到危机的时候，你愿意禁食去祷告祈求的时候，这个就是服侍神，这个就是在积攒财宝在天上啊。所以你的钱财、有形的钱财，你可以投入到房地产啊、股票，或者是现金存在银行，你同样也可以把它拿出来奉献给有需要的人、有需要的机构、宣教机构啊，奉献给教会，也是在积攒啊，也是在积攒。尽管啊，耶稣说施比受更有福哈、那你同样是积攒财宝，但是可能你存在银行、存在股票上的，那真正是那个主人是就是你的，但是你拿出来啊，为着神的缘故奉献给别人，好像你失去了，但却是真正的存款啊，是真正的存款，是存在天上啊，那是真正有价值的，就像眼睛对于其他身体的器官一样啊，它是极为重要的。那它就啊，既然是存在天上的，它就是有永恒的价值啊，不因着我们离开这个地上而不属于你，而是到了天上之后，这个财宝仍然是属于我们的啊。神仍然因着我们在地上积攒财宝在天上啊，这样的义行、这样的善事，他会夸奖我们，
他会给我们冠冕，他会奖赏我们。啊，这是神在其他的经文当中给我们的应许，给我们的教导。OK， 那这位呢是我们美南浸信会非常有名的一个牧者，他曾经呢是担任过我们美南浸信会这个宗派的主席啊。那他也是美南浸信会当中非常非常有名的一个传道人啊，他讲道非常的有力啊 ，very powerful 的一位讲员啊，很有名的一个讲员叫 George 啊，Troit。那这个 George 牧师呢，当他服侍的，当时服侍的教会在德州。那有一天呢，那在德州的一个非常富有的一个人请他到家里去吃饭。吃完饭以后呢，这个财主哈，这个富豪呢，就带他去自己豪宅当中的一个地方，他可以四面观看他的周围哈，那么一个地方去到那儿，啊，然后呢，他就带这个财主就带这个牧师就到这个豪宅的一个地方，那这个富豪呢就对他讲啊，说你看前面那些油井哈，那全是我的，你能看到的油井哈。不管远近都是我的，然后转过身来说，你看那些森林哈，那大片大片森林是我的，然后又转到这个方向说，你看那大片大片的麦田全是我的啊，然后又转过来说，你看那所有的那些牛羊啊，那个成群的那些牲畜全是我的，凡是四维所看到的都是我的，很自豪啊。那说完之后，他其实就是期待着这位有名的牧师能够夸他两句，但是这位牧师做了一件事情，他牧师呢搂住这个富豪拍了拍他的肩膀，然后用左手指着天说，那在那个方向你有多少钱，在那个方向你存了多少钱。那当牧师问完这个话之后呢，这个富豪呢就羞愧地低下头说，我从来没有想过这个方向。哎，那这就其实是你我啊，或者所有人啊的一个写照啊，我们的眼光可能就是在地上，我们只知道钱财啊，积攒钱财在地上啊。经文当然讲过说，是因为这个世界的神弄瞎了我们的心眼啊，所以呢，我们从出生，我们追逐的就是这个黑暗的东西啊，喜恶的东西，不是天上的东西。但是耶稣也说哈，对那些法利赛人说，我来了，其实就是让那些瞎眼的能看见，让那些看见的却看不见，成为瞎眼的。所以法利赛人就糊涂了，难道我们是瞎眼的吗？我明明能看得见，难道我是瞎眼的吗？哎，你看，不是在一个角度来看问题。一位宇宙万物的创造者站在了面前，行了那么多神迹奇事，他却看不见这位弥赛亚救世主就在他们当中，这难道不是瞎眼吗？啊，所以耶稣说，你说你是能看见，你其实是有罪了。 OK， 如果你是瞎眼的反而倒好了。哎，其实就是在这儿，那我们很多时候我们是瞎眼的，那不光是对于非基督徒来讲，对我们基督徒，那这是耶稣再次的提醒，我们是被他买赎回来的，要成为他的仆人。当然那个仆人原文就是奴隶的意思，就是奴隶的意思。神付出那么大的代价，牺牲自己的独生爱子死在残酷的十字架上，其实就是要让你我成为他的奴隶。哎，但是成为他的奴隶不像在人的奴隶主的手下受尽了苦难，那我们在天地万物的这位神的权柄之下成为他的奴隶，那是福气，那才是真正人生有意义有价值的人生。所以我们每天都来问问自己，我在上面存了多少钱，存了多少财宝，每天问这样的问题啊。
我到底在天上存了多少财宝。好，我们一起来祷告。天父，我们感谢你，赞美你，主，谢谢你将你自己赐给我们，成为我们生命的主，成为我们的救主。主啊，你要让我们或死或生都要来追随你，认你做我们唯一的主，一生一世，主啊，都来跟从你，一直到老也不偏离。主，就求你来帮助我们，能够打开心中的眼睛，能够认识到积攒财宝在地上或者在天上，哪个更有价值，哪个更有意义。主啊，你帮助我们在地上的时日当中，我们能够靠着主你自己的大能大力来。